啊，那今天咱们就是这个 AI 变身降噪的这么一个软件，可以让你的麦克风得到前置的效果。那首先我现在用的这个麦克风的话，它其实是一个几十块钱便宜的模拟的这个麦克风。我之前我试过那种9块钱的、10多块钱的、12块钱的，也能够达到很好的效果。我这个博雅的麦克风是属于那种最基础型的录音麦克风。就大家看这个软件界面，就是我现在所使用的这个变声软件了。有稍微就是金州 AI 的，或者是这个音频厉害的我估计没有人不知道这台软件的。这个软件相当的牛逼就是它就可以学。现在我用到的这个声音就是这个 AI 的声音，可以说是0底噪，我试过了。这个好像是我的原声。这个是我的原声，我把它切换回去了，有底噪的。这个好像也是有底噪的。喂。然后这个的话也是有底噪的，这两个好像不是 AI 的，它。就说它上面有个 AI 的，我知道就是属于 AI 变声的。因为第二个的话，这个软件它是一个收费软件，我觉得还有这么多的受益的试用的时间。因为我本人的手音不好，说话也说不清楚，所以我做的节目有很多就是大家就听不清楚嘛。所以我就找了这么一个这个变声软件。它这个 TomoAir 也就是这个显卡，因为它用的应该是这个英伟达的这个 GPU 来进行这个 AI 音效的。我在网上也找了一下，就是有其他的这个变声软件，但是网上很多那种自制的或者是个人开发者做的，然后这么的 AI 的贴子，所以我的声音吧，说话说不清楚。那么我就想都用这种 AI 的软件就可以，就说话说清楚一点。因为我现在用的是这个免费版，所以能够让我选择的声音还有限。我非常的推荐这台软件，非常的专业。我用了一下其他个的话，要么就是那种这种精细程度达不到这个软件，这个软件的这个降噪，就是你听到这个0底噪的。以前我们要做这一个东西，要让它可以放大0底噪，其实挺麻烦的。我电脑里面的这个噪是非常的，我不知道怎么弄的，这个好像是出大问题还是什么问题，我不太清楚。所以的话就是这个噪的音效很多，所以要消除这个噪的其实很难的。以前有时候说我麦克风其实不是麦克风问题，麦克风的你要是灵敏度高的话，它就会收集旁边的声音，这样你就机箱里面的噪声。所以要做到一个0底噪，其实是就是说，如果你不用 AI 这种方式的话，是比较难的。我不知道清楚这个 AI 它是怎么样去录这个声音的。但是实际上你们要听到的这个声音的录效这个沉浸度还有然后这个声音层次的丰富什么，其实就这样子。因为我最早在网上看人家那个用那种 Green Man for 品质，其实有的差不了多少。所以这个 AI 的话，它应该是说，就是因为跟以前的降噪不同，以前降噪是说，你拿那个原料，然后在这个原料的基础上，帮你这里砍一刀，让你上一点，把你的这个底噪给去掉。但是 AI 我觉得的工作不一样，我们现在这个 AI 叫生成式 AI， 就是那个图像放大技术有，就你给它原料的时候，它不单是原料，它不但会在处理这个原料。当然呢，真正东西，所以为什么传统的那种中老板，你听出来那个音质，就只会越来越差，降噪以后，可以明显听得出它那个品类层次的这个损失。都有问你用 AI 这个的话，就说它可以帮你修补。听到我们这个用这个 AI 坏话，有的时候你原来没有东西，它可以帮你通过这个然后这个 AI 的，这个帮你补全。就是说原来，所以说原来传统的说法就是只能做解法，
比如说你这个调节图像，这个 AI 就可以做 Java， 也可以做Java，也可以做 Java， 它可以让你的放在题目增加很多东西。所以这其实是一个很厉害的技术。包括我现在用的这个图像放大，以后的这个视频放大粉屏也会流行起来。这真的以后我们就不要买什么这个很高端的这个汽车了。所以这里就顺便走就这个 AI 电声到时候会怎么做去找一个这么免费的表嘛？这个软件好，但是就用不起，这个样，所以我用过最好。所以这里还有我手谈及我的观点，这是很多这个 AI 软件，它给到我们的界面往往就是那种程序员式的那种工程版的界面，好看用，非常的有。这个软件就是非常非常好的，让我们体会到一个好的软件账号界面是多么的重要。这个软件不但本身它帮你做的非常好，而且用起来非常的流畅，很舒服。它本身其中有一个 DC 的这个扩音台功能，只要你做那个直播以后，还有一些放你家的音效。只有我们在传统里面，那可能是你需要购买设备的，就是帮你加个软件，这样是一个记得这个虚拟环境里面你就可以做到。所以学这个数码时代的话，只有记到这一个平台可以帮你训练很多那种东西，比如说到了后面基本上那种长音台都已经淘汰的了，基本上都是用这种电脑的这种来做的。那么就这个 AI 的人工智能，就是它不能帮你调，或者可以帮你增加。这个控制起来的话，就可以得到一个更好的效果。因为这里面没有找到其他的这个声音，所以今天我也只能用这个声音来做一个测试。如果你有到了这个付费版，都是有相当多的声音的。这个我还是等下去找一个不付费的，因为我看不付费的也蛮多的，但是它这个操作界面就没那么好用的。所以今天主要就是给大家这个介绍一个这么一个东西。可以说是什么玩的，我非要推荐，我就是那么这个。